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肖战微博发声，白玉兰马不停蹄后仅5字留言，质朴一句话让无数网友泪崩。6个大奖提名全砸手里了，换做平时那些心高气傲的小年轻，早让粉丝在网上掀桌子了。肖战倒好，啃了口牛角包，丢下6个字：吃完继续干活儿。6个字，把委屈、不甘、排场、面子全跟那口碳水一起咽下去了。咱们先把时间往前倒1天，看看这第31届白玉兰奖颁奖典礼到底是个什么局。其实这就跟咱们普通人公司的年底表彰大会一模一样。你带的项目《藏海传》全年业绩第1，央八收视率破了纪录，全网播放量30多个亿。连海外市场都帮你打下来了，老板为了给你面子，年会入场的时候特意安排你压轴，走在最后头，风光无限。全公司上下连保洁阿姨都觉得，今年这优秀员工和最佳团队怎么也得给你颁2、3个吧。结果呢？最佳电视剧、最佳导演、最佳男主角，6个提名，从头到尾念名字就是没有你。全程陪跑，颗粒无收。镜头扫过台下《藏海传》那一桌，多尴尬啊！导演郑晓龙那是见惯了大风大浪的老江湖，脸上一点波澜都没有。肖战坐在那，全程挂着笑，台上念到谁的名字，他就给谁鼓掌。散场的时候，孙俪走过来拍了拍肖战的背，扔下一句后面再战。孙俪太懂这种感觉了。当年他演的《甄嬛传》火成什么样了？也是6个提名，也是一个没中，事后眼睁睁看着被悬崖的宋佳拿走。在这个圈子里，有些潜规则就是这么硬。白玉兰向来喜欢现实题材，你《藏海传》一个完全架空的古装剧，能让你上桌吃饭，给你个提名，已经是破了天荒了。更别提男演员这边，于和伟、胡歌。那都是手里捏着奖杯，身上带着岁月沉淀的老戏骨。白玉兰历史上从来没有哪个男演员第一次提男主就能直接把奖杯抱回家的。论资排辈，这也是个绕不开的坎儿。遇到这种事，娱乐圈的常规操作是什么？团队赶紧发个通稿虐粉，暗示有黑幕，或者艺人自己写个1000字长文。回顾一下拍摄有多辛苦，感谢一圈人，最后隐晦的表达一下失落，博个同情。再狠一点的，直接纵容粉丝去冲组委会的评论区。肖战一点动静都没有。颁奖那天有个细节，现场观众竖着秒表看的。颁奖环节，肖战转过身，向胡歌、于和伟这5个提名的前辈挨个鞠躬。然后双手捧着奖杯，郑重其事地递到他们手里。这个动作，他来来回回做了整整72秒。你别小看这72秒，在这个人均把野心写在脸上的名利场里，低头弯腰是个技术活。老粉都知道，这小子从2019年刚红的时候就是这毛病，给人敬酒递笔，永远是双手。胡歌在台下看着他。后来发了条微博说看到年轻时的自己。老江湖看小年轻，看的不光是脸，看的是这人懂不懂规矩，知不知道进退。晚宴结束，连轴转的行程走完，第2天下午，他发了那张啃了一口的牛角包照片，背景就是晚宴现场，没找什么光线角度，也没精修，随手一拍，吃完继续干活儿。一点废话都没有。作为重庆人，火锅是本命，但高强度连轴转之后，人最真实的生理反应就是需要碳水。早年采访他就说过，给他5个酥脆小面包，他能一口气吃完。人在极度劳累或者情绪需要平复的时候，一口实实在在的面包，比什么心灵鸡汤都管用。发完这条微博，隔了1夜。他就进了新剧《10日中烟》的剧组，这种节奏一般人真扛不住。
从2019年到现在，他几乎就没怎么断过档，拍戏、跑商务、出席活动，全年无缝进组。拍《藏海传》的时候，白天在片场耗着，晚上回酒店还得继续扣剧本、练同期声。很多人对流量明星有偏见，觉得他们就是靠脸吃饭，摆摆 pose 就行了。你听听圈里那些老炮怎么评价他。导演孔生出了名的要求严，给他的评价是他是干活的暖男。徐克拍电影多毒辣的眼光，在访谈里直接说，肖战在片场基本不碰手机，就死死趴在监视器前面看别人怎么演，自己记，自己琢磨。前阵子拍《射雕英雄传》，大冬天零下20多度，那场降龙18掌的戏不用替身，自己硬往地上摔，真打真摔干了10几个小时。为了这场戏，提前半年就开始上体能课和武术课。这哪是明星做派，这根本就是个体力劳动者。其实到了中年，你就会发现，生活里最怕的不是碰壁，而是碰壁之后站在原地抱怨不公平。职场上也是一样，谁没受过委屈？谁没替别人背过锅、陪过跑？你业绩再好，老板今年要把名额给别人，你除了干瞪眼还能怎么着？你可以掀桌子走人，但明天房贷谁给你还？肖战跟粉丝说过一句话，特别实在，先过好自己的日子，别整天幻想。他粉丝在评论区也挺逗，没去骂街，反而在下面留言，你吃完继续干活，我也吃完继续干活，还得挣钱买你演唱会门票呢。这种关系就特别正常。你不搞那些虚头巴脑的受害者言论，我也不去搞什么撕心裂肺的赛博维权。大家都有一份工要打，都有一口饭要吃。奖杯这东西，给了是锦上添花，不给，日子还得过，戏还得拍。入围本身就已经是13年来第一个凭古装剧拿到白玉兰视帝提名的90后演员了。这道门槛已经迈过去了，剩下的交给时间就行。那口牛角包咬下去，咽进肚子里的不光是碳水。是个成年人都明白，这世上没有那么多绝对的公平，也没有那么多理所当然的逆袭。把荣辱咽下去，把规矩做足了，然后转头扎进下一个剧组。在这个圈子里，能活到最后，走得最稳的，从来不是嗓门最大的，而是那个永远知道吃饱肚子，继续干活的人。